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Joey， 欢迎大家来到我的频道啊。今天这一期内容呢，作为屏幕上这一期内容的更新，我们一起来更新一下我们的优选工具，它现在变得更强、更好用，跨平台性更强。家里有软路由的同学狂喜，因为你基本上可以在自己的家庭网络当中实现定时优选。再也不用到处去找优选了，再也不用开电脑去优选了。同时，这个版本加入了呼声很高的 ARM 架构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你是安卓手机的话，理论上你可以用手机做优选。那具体怎么操作我不知道，但是群里面有同学告诉我可以这么做，前提是只要提供一个 ARM 架构的版本。那么我已经把 ARM 架构的版本编译出来了。那懂得怎么玩呢，就去玩吧。我们今天主要聊一聊 Docker 以及我们新的功能。首先，我这个优选工具呢是配合我自己的项目运行的。如果你用 CF6 配合这个工具的话，它可以用 API 的形式联动，你完全不用额外的去把优选出来的结果再贴到什么程序里面，这样繁琐的操作，它可以做到全自动、全天候的帮你优选。保证你的网络一直处于一个非常快的一个状态。那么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开始看操作吧。首先，如果你不是软路由的同学，你可以看屏幕上这一期内容。屏幕上这一期内容基本上把 Windows、Mac 以及就是 Windows 和 Mac。那么我们今天主要演示的环境是 Linux， 就是模拟一个软路由环境。那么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开始操作吧。首先呢，我们需要来到这个项目啊，这个项目在视频下方你就可以看得到。点进来之后呢，你可以往下拉，到这里有一个叫优选工具的东西，我们点一下。大家可以注意到，现在已经有 ARM 架构的 Linux， 如果你是手机端，可以来玩一下。由于我没有安卓手机，我也不知道怎么玩，所以我就没有办法给大家演示了。我今天主要演示的是 Linux 呢，其实跟 Mac 的操作逻辑差不多呀。我们先演示在宿主机上的操作吧。我们先找到 Linux AMD， 根据自己的系统选，然后右键复制链接，然后来到你的软路由或者 Linux。我们需要把这个软件下下来啊，相信用 Linux 的同学都会，那这一些基础的命令我就不再赘述了，相信大家都能玩得明白。然后我们尝试把它运行起来，回车，那么它就这么简单的运行起来了。我们下一步，反正你一路回车就可以了，它就会进入优选的环节了，非常的简单。这是在宿主机上直接操作。那很多我们先把这个关掉吧。那么很多用软路由的同学呢，其实它应该是有带科学上网的。如果直接在宿主机上操作的话，会导致跑的时候用的是你的代理在跑，会导致效果不准确。这也是群里面的同学给我反馈的一个痛点。那么我想了一下，其实我们可以借助 Docker 会有一个独立的网段，在你不开启 Tail 模式的情况下呢，它是不会有科学上网的。那么我们现在就切到 Docker 环境下来演示吧。其实 Docker 环境也是非常的容易啊，前提是你的软路由要自带 Docker 环境，或者你有能力把 Docker 环境先安装好。由于这一期内容呢，我认为大家都是有点基础的，所以一些很小白的东西我就不会去说了，大家看操作就可以了。其实这个视频我本质上我觉得我是在水内容啊，因为会用软路由的同学基本上不需要看教程，自己看一下这个文档就会了。那我就尽量不啰嗦。首先呢，如果你想本地构建的话，就使用方法一，自己构建一个。由于照顾到大部分软路由其实性能没有那么强，所以我们直接用拉取镜像的方式来做。我们可以来这里直接复制命令啊，我们不需要自己手打，我们直接把命令复制下来，就这样子，大概的把这几行命令复制到一起，
到我们的软路由。当然我这里不是软路由啊，但是界面都一样。到我们的软路由粘贴上去，等待它拉取就可以了。这个拉取如果慢的话，就是保证你的软路由有能解决这个问题的能力。现在我们运行的这个脚本就是在 Docker 环境下运行的了。那么我们其实可以按照它的提示操作，这是一种对小白比较友好的，因为纯交互嘛。但是你如果用惯了使用变量环境操作的话，大家看一下文档自然就会了。那我这里其实尽可能的在照顾小白同学，我们其实完全可以按交互的下一步 OK， 等待它跑完。等待它跑完的过程呢，我们需要来到我们之前事先搭建好的 CF6。如果你还没有搭建过的话，可以在这里头看看对应的教程。这边的教程已经非常的多了，那我这里就不重复去浪费大家时间了。大家一定要在自己的面板里面确定一件事情，那就是这个高级控制里面的 API 管理默认是关闭的，我们一定要把它打开，要不然我们的上传会报错。打开之后呢，我们需要点一下这个保存高级配置，点一下，等待页面自动刷新。好了，这个时候我们面板的设置就设置完了，现在我们只需要耐心的等待它这个跑完。OK， 由于我刚才手快多点了一下回车啊，所以我们必须重新跑一遍，把刚才的命令再粘贴回来，一路下一步。回车的时候大家要小心，不要像我手快多点了一下回车，就导致我们直接跳过了上传部分，那只能重来。OK， 现在它进入了测试阶段。OK， 我们现在按照交互的逻辑操作就可以了。他们会把我们所有交互的操作记录下来，后面它会自己在后台认真的执行的。这里有两种上传方式，如果你用的是我的项目呢，就可以直接用 Work API。那么如果你用的是其他人的项目，但是你又想通过我的优选工具来实现自动优选的话，那就选择2。那么我们现在先演示使用1，这里会要求你填写管理页面的 URL， 这个 URL 就是指这个啊，大家完整的复制下来，粘贴上去，回车。什么是否保存配置下次使用这个无所谓，因为我们现在在容器里面，不管你选择是或者否，重启之后这个配置都会丢失的。所以我们随便。那接下来会问需要清空后再添加，还是直接在原有的基础上添加？那大家根据自己的习惯操作，这个选1选2都可以。我这里就选1，回车。由于我们优选的数量是10个嘛，所以我们最多能上报的数量就是10个。那如果你优选的数量不是10个的话，那这里就会有更多。我这里就接着回车。回车之后呢，这里就是最后上报确认的 IP 了，我们直接输入 Y 回车。好了，到这一步呢，其实跟我们之前所有的优选流程都一样。到这里呢，其实它就已经把 IP 上报到我们的项目里面了。我们可以刷新一下，大家可以看到这里就已经多出来了这么多我们优选的10个 IP 了。我们接下来要做的呢是定时任务，就是让它自己默默的在努力的帮我们优选。那这里呢有提供一个优选的格式啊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操作。那我这里推荐使用1天优选2次，每12小时优选1次，这样会比较好，就不要设置的太极端。那么我这里为了演示优选效果，我这里直接设置了个03，我们按一下回车，然后输入 Y 回车。表达式写错了，没办法，我又得重来。那重来的部分呢，我会剪掉的，不会浪费大家时间的。好了，到这一步大家要注意表达式要写正确，按一下回车，然后输入 Y 回车。OK， 我们现在给它定时了3分钟，3分钟自动优选1次。那由于我们是通过 Docker 实现的，所以它不会受到你本地科学上网的影响。但是前提条件是你本地的科学上网没有开启 Tenor 模式。好了，我们需要
等一段时间，所以我们先把这个订阅出来。我们用这一台吧，我们先刷新订阅。OK， 目前我们的订阅地址大概是这样子，大家可以先记一下，随便记一个。我们可以，由于我们优选的时间设置的是3分钟吧，我们点一下这个小笔，把自动刷新间隔设置成3分钟，这样我们就不用人工的去干预，它会自己进行优选的。那最好呢是设置4分钟，因为优选大概需要花费1分钟左右。我们点一下确定 ，OK， 它现在就会自动更新订阅啦。那么我们等待它自动刷新的效果就可以了。那等待的时间呢，我也会给大家剪掉的。还是友情提醒啊，我之所以设置成3分钟优选，是为了视频演示的节奏。你们千万不要这么设置。好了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它现在自动触发了更新。我们这个节点呢，也从最开始的40几个更新到了62个，因为我们选了2个协议嘛。后面这几个呢，就是我们新优选出来的，这样可以实现不管你什么时候在用，它的速度都是一个非常快的一个状态。大家可以看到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相信这一期内容看的同学都是一些有基础的同学，所以我就不会像以前说的那么细，因为你都开始玩软路由了，这种基础的命令我说的太细，我觉得你们会说这个主播真他妈啰嗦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就到这里，如果你能坚持看到这里呢，还请你给我点个小小的赞，点一下订阅。如果呢你想在群里面跟我一起讨论的话，可以展开这里呢会有一个群的链接，大家点一下就可以了。